当初我来的时候哈，是整个上腹部哈都很痛，然后一直痛差不多约两年。啊，舌头主要都很酸，也是酸超过两年这样。啊，当初的时候因为很痛，然后我就去找医生，那就告诉我说要照胃镜。啊，照胃镜完了以后，又检查大便，又检查血液，又检查整个上腹部有照超音波什么的。然后又讲说是因为我紧张，然后导致于说什么自律神经失调。然后我西医也看，中医也看，折腾了很久，然后快两年这样，日夜都在痛，一直瘦，我差不多瘦了16公斤有，瘦了16公斤，然后每个人看到我都说你生病了，我也知道生病，我也很急，可是呢就是不好，然后也不知道怎么办才好，然后后来中医跟我讲说是自律神经失调，然后又肠胃神经痛，然后吃药又煎药，然后又要上班，然后折腾了，就是生活会很紧张，也不晓得这个可以吃那个不可以吃这样，然后导致说家里的话整个生活都步调都不对了这样子啊。还好，就是所幸的啊，能够来到这个基金会哈，那碰到张医师非常的好，然后有很多那个志工帮治疗哈，差不多一个半月吧哈，有一个半月左右，我就这个腹部哈就改善了非常多，几乎不痛了，晚上可以睡觉，以前痛到起来不能睡觉这样子，这样那现在排便正常，腹部都很好这样子。那现在就是，舌头的部分哈，还有一点点啊，需要再治疗这样子。那我也相信那个张医师哈，只要有信心的哈，然后要持之以恒哈。那我回家的时候最好是用那个热源红豆袋哈，然后敷这个颈部这个地方，就会非常好睡觉。好，那睡眠品质改善了以后哈，精神状况也很好，那家里也比较和气，脾气比较不来，那就很好，很幸福这样子。感谢大家。